晚上明明我家里有剩饭剩菜，我老公不吃，他非得要自己点一份外卖，然后他还不给我吃，我现在就要整整他。好吃吗，老公？好吃。比家里做的好吃啊？那当然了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没憋住。你有病啊！你放一边放下不行吗？没憋住啊！老公晚上吃的有点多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你吃吧，吃吧。你要拉呀你啊！上厕所去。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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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没了，真没了。你上厕所去。没了没了，真没了。真没啊？真没了。我吃饭呢，你别老叮当的行不行？真没了，那孕妇就这样，控制不了。吃吧吃吧。不放了。你是不是真要拉了，媳妇儿？是的。你赶紧去上厕所走，你去上厕所去走。你能不能上厕所去啊？没了。啊？没了没了。你生啥气呀？你还吃饭呢？你这不挺有食欲的？你整个叮当的，还吃吧吃吧，老公吃吧。不放了？不放了，没了。吃吧吃吧。我看你要再放一个试试呢。你要有屁你憋着，你上厕所放，你出去放。屁乃人生之气，哪有不放之理？你憋着行不行？啊？这玩意儿能憋住吗？那屁要憋住了，它这回去了，回哪儿去了我都不知道，没准打嗝打出来了呢。真是醉了。吃吧吃吧。行不行？行行。你走啊。我看你吃，这么香。你干啥呢？你是不是要拉了你啊？走。干啥？上厕所去走。上厕所蹲着。我进去就没有了。上厕所蹲着去。我进去就没了。你在里边待着。我进来就没有了。你捂鼻子干啥呀？臭吗？有味儿吗？老大味儿。这么大味儿，我自己放自己都闻不着。那别人闻才臭呢，你自己能闻着味儿吗？臭屁不响。你那都快拉了，还臭呢。吃吧吃吧吃吧。这回好了，不放了。好了，你又恢复食欲了是吗？走。走。不对，老公。你给我走。老公，不是真放屁，假的。假的。你看。我拉了。你看。你看。你有病啊你！你自己听听吧你。完了，我老公急眼了，给我关厕所不让出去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